出血，常见的症状有：一个是黑便呕血，二是贫血，三是时间性周围循环衰竭，四是发热，五是腹部疼痛。慢性长期少量的出血会出现贫血，引起心悸、心慌、面色苍白等。 如果胆经的出血量过大，会发生呕血、黑便及休克。急性大出血后，如果止血不及时，严重者会危及生命。胃出血最大的治疗方法是预防，是对硬化病的治疗，如胃溃疡、肝硬化。具体而言，慢性少量出血的治疗主要是针对消化性溃疡。如果发生急性胃出血，当出现呕血的时候， 要保持病人的呼吸道通畅，并且尽快送医处理。病情需要进行胃镜检查，可查出出血的部位和出血的时量，并可在胃镜下进行止血。如果出血量过大，要尽快补充血容量，必要时进行手术处理。对于胃出血量大的人，一定要注意送医治疗。